我想最后就是要请大家自然，就是每次的选举不是我们想，是我们认为说大家都会开始用各种方式，那我对不对，用各种方式，当然妈妈的力挺也是她想要支持我的，她想要支持的一种方式。但是因为他比较不方便，所以没有办法出门。对，我问一下，就是翅膀的那支广告啊，说要创造真正的无限可能，然后还有把八翻过来做一个无限的符号。那不过呢，这个是跟蒋万安的这个你家台北就是无限有一点蛮类似的，也是一个无限的符号，这有什么差异？这个是我们导演的创意吧，这个符号没有人谁专用的吧。重点在于谁来做能够有确实的执行力，才能实现真正的无限可能。黄峰，不好意思，这边请问一下，像是昨天在那个造势场合，美人姐也有来帮你站台，就虞美人哦，对对对，她在台上就是喊了说要帮那个抢救王世坚，那黄峰你自己也会就是帮王世坚拉票吗？那同区的那个林振宇会不会觉得有点尴尬？我们的舞台是自由的，每一个人都有自由的意志，对，所以我希望两位都能最高票当选。两位都能高票当选，好的人都进到市议会，市政府跟市议会合作，大家一起为民谋福。那同样是昨天这个造势场合，就是有一个叫黄博士，他自称是你的学长，突然冲上台，那你自己认识他吗？因为大家场面好像大家有点尴尬。非常多热情的朋友可能都想要帮珊珊加油。那现场因为我们的安排都有一定的流程，所以现场应该是一个突发的事件，但是很谢谢我们的主持人非常应变能力非常强。对，因为昨天的造势活动其实还有像是黄国昌也现身来帮您力挺的，那看起来外界有人解读说算是黄橘白联盟的成型啊，我也有人在关注说这个宋主席到底什么时候会来帮您，最后这几天呢他会出现吗？谢谢。我想你可以看到我们的台子上面绝大多数就是伟大的市民，伟大市民其不共赢是我们的选举主轴，所以我们会希望争取各界的支持。我相信不单单是谁站台的问题，而是伟大的市民就是黄珊珊最好的靠山，我相信黄珊珊也是大家最好的靠山，所以我们希望能够争取到各种不同的人来支持站台，但是我们希望我最希望站台的还是伟大的市民。所以最后阶段宋主席有可能出现吗？还是说你有跟他联系？我们会邀请，但是人家会有他们自己的安排，不要每天去那么多人，为什么只挑一个人两个人三个人？我要争取的是，而且宋主席也不是台北市民。那洪部这边想要问一下说，昨天林平平蒋万安是平庸公子，那蒋万安他刚刚回说他尊重你的说法，但是台北市这几年啊，就是市民的感受其实有没有进步，市民其实都很清楚，你怎么看？他对号入座了吗？那另外的话说，现在那个薛瑞元他指控那个工商团体跟宗教团体是疫苗前客，你会不会觉得说他应该要具体的说出对象，不然应该是在含沙射影吗？所以他现在又在指责台积电还有慈济吗？请他有本事就大声的说出来，看台湾人民是相信他还是相信这些单位。黄副请教一下，过去选举的时候国防部都会启动疫苗回家投票，不过今年好像是以国军备战训练为理由要维持最大兵力，所以不启动这个选举专案轮休机制，你会不会觉得这又是选举考量啊？每次选举都应该一个标准，一个标准是什么？就是该怎么做就怎么做，如果跟原来的标准不一样那就是有问题。同样的，这次确诊者不能打疫苗，几个月前就已经开始讨论，到现在也没有新的做法。接下去立委还要补选，那到底要不要做一些相关的执行的细节？到现在好像也没有开始讨论。我们之前就提过，你可以用空间比较韩国，用空间跟时间来分批投票。同样的，义男也可以，但是为什么不做？
我们问一下，刚刚有讲到说确诊者不能投票，那因为从目前到累积到选前，可能台北市就会有上万例的这个确诊，那如果到最后只差距一点点的话，可能会有很大的争议，这个部分怎么看？答案就是因为这样，所以希望伟大的知名都要出来投票，我们帮这些确诊者投票。